再来，这两张脸可能会让您傻傻分不清楚谁是谁了。一个是第一名模林志玲，另外一个是日本的 MV 女优波多野结衣。其实呢，两个人出道以来就被说有姐妹脸，而日前呢，志玲姐姐就在微博上 po 文晒照，这件穿平口小洋装的照片，或许是角度真的太像了，大家都说她实在长得好像波多野结衣。艺人林志玲大陆出席活动，水蓝薄纱长裙看起来气质优雅，不过微博上的这张照片扎起长发穿上平口小礼服，却让网友惊呼跟她有够像。她就是日本人气女优波多野结衣，跟林志玲两人相比之下，仔细看两人都有一双灵活大眼，还有着精致脸蛋，乍看之下还真有几分姐妹脸。而引起网友注意的就是林志玲31号的微博po文，说自己正在工作，鼓励粉丝再努力一下就可以休假喽。甜美自拍照片还大方秀出香肩，而更让粉丝惊呼的是让人沦陷的颜值。骑着脚踏车，清纯打扮，露出甜美又阳光的笑容，她就是日本人气 AV 女优波多野结衣，又称为暗黑志玲，就是因为和林志玲有几分相像。现在就连林志玲的微博照，不知道是因为拍摄角度还是经过修修脸，让两人几乎像是双胞胎一样，引发热烈讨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